欢迎！本视频将向您演示如何拆卸、维修和重新装配 Viking Pump 通用后置密封重载内灭合齿轮泵。本系列涵盖以下 Viking Pump 型号。每次开始前，都请您先阅读适用的技术服务手册，来获得重要的安全信息。可以通过我们的网页 vikingpump.com 查阅最新版副本。请牢记安全第一，在对设备进行操作或在设备附近作业时，请遵守正确的安全步骤，务必了解泵内液体信息，并采取必要的防护措施，以确保液体处理的安全。在每次操作泵设备前，请先阅读并遵守技术服务手册中的安全提示。在拆卸和维修过程中，您可能会用到以下工具：SAE 扳手、填药钩、Allen 扳手和软头锤。您可以在服务手册上找到完整的工具和部件号清单。对于较新的泵，密封备件包和大修备件包的零件号可以在泵的吊牌上找到。对于使用历史较久或吊牌已不在的泵送设备，请与 Viking Pump 的当地授权分销商取得联系，请告知分销商您的泵型号和系列号，以获得相关零部件号。本视频展示的是通用后置原件式密封重载内灭合齿轮泵。密封备件包包括机械密封、垫片、轴承环、唇封和相关硬件。大修备件包包括用于替换的舵轮、舵轮衬套组件、端盖和舵轮销组件、泵鞘衬套和相关硬件。请小心打开这些备件包，避免割到或损坏这些维修零件。保持泵和工作区尽可能的清洁，排净泵内所有残留液体。转动泵轴将会有利于排清残留在齿间的介质。在拆卸前，请先标记泵端盖和泵鞘，以确保再装配无误。取下六角圆柱头螺钉或螺母。在大尺寸泵上，应该使用顶丝来将端盖和泵鞘分开。将泵端盖后倾着取出，避免舵轮从舵轮销上脱落。将铜棒或硬木片通过端口插到转子齿间，以避免轴转动。将指动垫圈的齿折回去，再用活动扳手把锁紧螺母和指动垫圈从轴端取下。把轴承箱正面的两颗定位螺丝松开，从支架上取下轴承箱组件。对于大尺寸泵，从轴的内挡圈下把一对半圆环取出。注意 H 和 HL 尺寸的泵上没有上述环圈。现在可以把转子和轴组件从泵上取下，您可能需要使用软头锤，用它轻敲轴末端来帮助取下。请小心取下转子和轴组件，以免损坏支架衬套。把轴承箱凸圆处的两颗径向定位螺丝松开，用活动扳手把唇封及外端盖和外轴承挡圈取下。取下外轴承挡圈，从外端盖上把唇封取下。从轴承箱上取下轴承、唇封和内轴承挡圈。从转子轴上取下机械密封件的转动部件，从支架上把密封座取下。取下把安全阀和泵端盖固定在一起的内六角螺钉，取下安全阀垫片。检查泵零件是否有磨损现象，特别是一些关键零部件，如舵轮销、舵轮轴套、支架衬套、舵轮、转子和泵鞘。检查部件是否有缺口、毛刺或严重磨损情况，所有磨损零件都要替换。清洗转子凸台和泵鞘孔，确保两者皆无尘垢和沙粒。把唇封安装在支架里。将衬套装入支架，
在安装带有润滑槽的衬套时，务必做到润滑槽在上或处于12点钟的位置。需谨慎安装石墨衬套，避免在安装过程中衬套破裂。在安装石墨衬套时，请使用润滑油，确保衬套在安装一开始就保持平整。请使用压机一次性连续操作完成安装，停顿或停止会造成衬套破裂。请确保衬套正面槽口朝向支架的转子端。给密封座衬垫外缘涂上润滑油。将密封座压入内孔中，直到不能再压为止。未研磨的一面底部装在空中。如果密封件有防转销，确保其和支架衬套槽口对齐。将锥形安装套管安在轴上，装上垫圈和弹簧。在锥形安装套管和转动部件内涂抹大量清油，先涂轴上的转动部件，再涂锥形安装套管，让转动部件沿着转子轴一路转动，直到碰到凸台为止。如果使用定位螺丝把密封件和轴固定在一起，那么在把密封件安装到正确位置后，拧紧定位螺丝。如果使用的是带有夹子的特氟龙密封件，那么在把密封件装到轴上后，取下夹子来释放弹簧压力。用清油涂抹转子轴和机械密封正面，先从支架衬套内的轴末端开始，从右向左转，慢慢地把转子推到泵鞘内，取下锥形安装套管。将安全阀垫片安在泵端盖上，如有可能，请使用衬垫密封剂。将安全阀安装到泵端盖上，安装并旋紧内六角螺钉。使用清油涂抹舵轮销，把舵轮和衬套安在泵端盖的舵轮销上。把10/10到15英寸的垫片放在泵端盖上，如有可能，请使用衬垫密封剂。重新安装泵端盖和舵轮，确保舵轮销和月牙块安装位置正确。在泵端盖内偏心的舵轮销必须对着并与每个端口都保持相同的距离，以确保泵内液体流动顺畅。均匀地旋紧六角圆柱头螺钉。将唇形密封圈安在轴承箱上，并朝着丙诺端。将唇封安在轴承箱端盖里面的轴上，并朝着轴末端。将轴承涂满润滑油，压入轴承箱。安上2个尼龙间隔环。把外轴间隔环安在外端盖上，再把外端盖转入轴承箱，直到和轴承卡紧为止。先从轴承箱外凸圆的2枚定位螺丝开始，旋紧2枚径向定位螺丝，以锁紧端盖。
H 和 HL 尺寸的泵轴间隔环无凹槽，也无半圆环，将内间隔环滑入轴承，并让凹端对着转子，将一对半圆环安在轴上，将内轴间隔环滑入半圆环并锁住，把轴承箱旋转进支架。把指动垫圈和锁紧螺母安在轴上，把硬木片或黄铜棒插入转子齿间的油孔内，防止轴承转动。针对 H 和 HL 尺寸的泵设备，请将锁紧螺母旋紧，达到50到70英尺磅力矩。针对大型泵，达到100到130英尺磅的力矩。将指动垫圈的一个耳朵弯曲，塞入锁紧螺母的槽口。如果垫圈耳朵没有和槽口对好，请旋紧锁紧螺母，直到对好为止。没有旋紧锁紧螺母或没有插入垫圈耳朵，可能会造成衬套的过早损坏，从而破坏泵。将指动垫圈的一个耳朵弯曲，塞入锁紧螺母的槽口。如果垫圈耳朵没有和槽口对好，请旋紧锁紧螺母，直到对好为止。没有旋紧锁紧螺母或没有插入垫圈耳朵，可能会造成衬套的过早损坏，从而破坏泵。逆时针方向松开轴承箱，直到手轻轻一拉，转子轴可以转动为止。这个点叫做零间隙。标注此时轴承箱和支架的位置。使用技术服务手册的测量表，在第一个标记左侧指定距离处的支架上做第二个标记。本例中，我们要求 HL4124A 型号的泵端面间隙为3/1000英寸，从而使得该标记和上个标记保持3/4英寸距离。逆时针转动推力轴承总成，直到轴承箱标记和这个新支撑架标记对齐为止。旋紧2枚自锁定位螺钉，使用相同的力，把轴承箱外置面旋紧到支架上。现在，泵端面间隙已经调整好并锁紧了，确保轴承可以转动自如。如果无法自由转动，请加大外径长度，并再次检查。您的 Viking Pump 通用后置密封重载内啮齿轮泵已经维修完毕，能够再次投入使用。请用多功能 NLGI 2号油脂润滑，并参照适用的 TSM 手册中的养护建议，让设备能够长期保持良好的作业状态。如果您对本产品或其他 Viking Pump 产品还有任何疑问，请联系您当地的 Viking Pump 授权经销商，或请访问我们的网站 vikingpump.com。谢谢。